所以我们在安排航线上，我们就会先抓，我大概要走多少深度，对，然后，所以我们就先设定，这是我要去的目标，这是我要去的目标。好，那这边刚好有一个10米线的深度，有没有？对对对。好，所以我们就再这样画一下线，你就知道，这边这样过来看，好像都不会经过任何东西。OK。那我们就先暂时设定这条线为我们的航线。OK。好，我们要画金圈，你就是拿那个眼影笔画比较直一点，对吧？对。那我们说要检查一下，就是要检查，我有没有经过奇怪的地方？你会发现我们像这个什么渔网是？这个叫鱼礁区，就是有可能会有人放鱼网。好，那有看见有个神船，有没有？这有个图案，有个很像船的图案。这个是对，这就是神船，但这个神船已经处理掉了因为资本海图它是需要我们手动去做更新的，所以没有更新，它就一直停止在那边，它已经处理掉了。对，好，航线大概就会长这样。好，所以我们里面因为会弯弯曲曲的，我们就暂时不理它。了解。